为了加强原住民族的行销通路，甲特别扎哈姆农园这个品牌竞争力，经过台南市政府原民会甲嘉南药理大学等专业团队合作辅导的13间业者，今年所有作品各有了新的突破。为了邀请大家11月24来到南澎购物中心户外广场来参与发表会，20号提前伫市府来开箱宣传，展现原住民族的创意特色。因为我们原住民是上帝所拣选的长子，那我们希望我们的心是勇敢的，而不是胆怯的心。那这个意涵就是说，我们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能用善良的智慧，还有那个很勇敢的心来面对我们现在面对的困难跟处境。这新品总共有13家我们原住民我们扶植的摊商哈，这一次每一家都会有一个新品展出。那之后我们在大北扎哈木，我们也会来试营运，在明年的时候等整个主体工程完成哈，那之后就会看到我们所有的文创美食。这一次的新品特别还有一个美妆，这是我们的另外一个特色。伫老铁的原住民歌舞座顶，其中有一天会长马伊替所有业者来代言宣传。毕竟所有产品会当成功开发的相当不简单，希望打击消费者的需求，口味买当迎合大家介意。选出这么多这个代表我们台南原民的这个团队，这些都不是只是泛泛之辈哦，这些都是经过千锤百炼的。许多不管是工艺品，不管是表演，不管是食品，不管是装品、这个保养品，其实都是非常非常厉害。所以特别谢谢嘉南药理大学以及各位的支持。大北扎哈姆农园有家己明年底完工，大家拢期待伫遮建立扎哈姆永续创新的精神。国民会表示，到时24号除了原住民商品甲美食，也有扎哈姆之星的歌唱决赛，邀请大家来一场视觉、听觉甲购物的3重享受。台南新闻郭文吉采访报道。